雨天开车，玻璃上很容易挂满水珠，出现这种不均匀的水流。打开雨刮后，有一层白雾一样的脏东西，视线看着很模糊，说明挡风玻璃上的油膜已经比较严重了。好一点的方法就是用这种专业的除油膜产品。你看除油墨剂擦过的地方干净透亮，有明显的分界线了。快除过油膜的区域，外面的树木、车子都能看得比较清楚。稍微用点力，擦几遍，拿水冲干净。你看油膜除掉后，后视镜也能看得更加清楚了。有需要清洁油膜，让行车视线更清晰的朋友，可以试试下面购物车里面我家新升级的除油墨剂。